每期一整作文文文，大家好，我是杰主任 ，Welcome back to my channel。那么今天老师将会在这新系列的视频里面与你分享学生常在作文里常犯的一些错误。那么我们也知道，从错误中学习将会是最快跟最有效的。那么杰主任将会从我学生的作品里面挑出一些常犯的一些毛病啊，来与你分享，然后也希望你能够避掉这些雷区。那么话不多说，老师今天将会跟大家分享的毛病是。同学们，老师将要跟大家分享，老师，我的学生，我经常看到他们会写到的一个错误哦，是什么东西？又叫做 pada masa kini 这个错误啊、哦。同学有看到这边吗 ？pada masa kini， 那这个东西，如果你在学校写的时候啊，老师一定会给你一个大大个的错的啦。为什么？因为它有语病在里面。那么这个语病，等下老师稍后我再跟你解释为什么它错。那我们现在来思考一下，你觉得这个字还要表达的意思是什么？你觉得这两位学生他们要表达的是什么呢？其实他们要表达的是叫做最近，或者他想要表达的叫做现在，对吗？他要表达现在这个词汇。那么通常学生在写着现在的这个词汇啊，大多数学生他们有时会头脑马上转成什么东西，就在这个现在的时候，他的 masa kini。那么这个东西啊，我们就从他的一个字一个字去研究，多么好错哈。第一个，首先，其实什么叫做 kini？ 单单 kini 这个字啊，其实就叫做现在，明白吗？单单 kini 的意思，其实就叫做 masa ini 了，它就叫做现在。那么，同学们，今天如果你把它变成它的 masa kini， 你们懂它代表什么意思吗？它的 masa kini 也等于了它的。masa ini， 因为同学们，我讲了 kini 叫做等于 masa ini， 这样如果它的 masa kini 是不是就等于它的 masa ini？ 那么同学们，聪明的你就会发现到，因为这边就出现了一个什么重叠字在里面，所以代表其实这两个字是不能结合在一起的。最基本上我们可以写的东西两种，第一个啊，老师给大家指导一下，第一个我们可以写的叫做它的。masa ini， OK， 或者我们就用 kini 就可以了啊，就可以表达现在的这个意思了。因为如果你这样子写的话，叫在这个时候，所以它就产生了一个语病了。所以这个同学们可以把它记录在你的自己的笔记里面，然后以防你自己下一次犯了这种错误。Alright， 那么接下来老师也是要给大家讲一下，其实我们在写作文的时候，如果我们要写现在的这一个词汇啊，不一定单单只是用到 kini 或者是 pada masa ini 这两个字罢了，我们也可以换成什么字？我们可以换成 dewasa ini 或者 dewasa ini 它的 era globalisasi ini。 globalisasi ini 写叫全球化时代， OK， 在这个全球化的时代里面，或者在这个现代化的时代里面， OK， 我们讲现代化的时代里面，或者在这个我们在一起经历这个现代潮流的社会里面，这几个字其实都是用在句子的开始formula案来作为你要表达现今这个社会的一些东西，或者现今这个东西怎样了，我们用在前面的这些生字。所以同学们，希望这期视频可以帮到你写作的时候避免了这一个错误。那如果你觉得这视频有帮助到你的话，你可以分享给你身边的朋友。那么我们今天视频就到这边，我们下次视频见，拜拜。